識一早超脱情愛這東西，越過了天地，並未眷戀留矮。沒有光陰燈遠近，我是從電波破天際，但你的召喚讓我將功德放低。為你呱呱出世，回到這身體，自降4000擔，為覓人類一吻作謝禮。誰話愛戀苦海濟世，會創造奇蹟將蒼生撫慰。被你吸引，讓我當初失智慧。一齊啊！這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，謝你1秒鐘再會跌落你的地球，目光遠大如我，你有限維度裏看穿插，很後悔，但愛死方會得救。我有呢個電話燈啊！為了找到真愛，尋遍每粒沙，住進你的家，就為明白這叫錯嗎？又做對簡單的愛侶，與你歷奇境，方知多可怕，沒法擺脫俗套的分手戲碼。幾千人嚟一齊，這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，1秒鐘才會跌落你的地球，上天已難回許，我是未囚在你那春秋，不恨你恨我太晚參透，親手作業惡果他人怎可解救？答應知要葬在你的地球，為了擁抱你們這雙手，一早已被切去兩翼咁飛走，這樣用試問你可能夠？自傳為先班，有乜算太內疚？但愛到欠自我，我笑我下流。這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，1秒鐘才會跌入你的溫柔，在你的結界蕩過千秋，我便無力再看不透，不恨你恨我的反抗不夠，我的愛全被接收，必須再從頭先修，練到清心寡愛，無懼色誘。